大家好，今天视频的主题是关于购物分享。那这些东西都是我新买来的，有一些东西我已经试用打开了，那还有一些东西是我还没有打开的，那就让我们废话不多说，赶快开始吧。首先第一样东西是 Oribi 的洗发水，从这个洗发水的状态就看出来其实我已经用过了，然后因为浴室它里面有好多那种水点，然后呢这个洗发水它是保湿款，我觉得这个绿色的是不是他们新出的，我感觉是哈。然后呢它这个味道它是这样打开的，然后呢它的味道就是他们家比较一贯的那种味道，但是它这个味道就是淡淡的清香，我觉得它这个颜色会比其他的颜色更加的清香一点，不知道是不是我心里的感觉，但是我觉得这个还挺清香的。这个洗完头发的头皮会特别的放松，它会让你头皮放松，然后但是它又会把你的头皮清洗干净，然后发尾会比较柔顺一点，整体使用下来的感受它是比较柔顺的，它不会让你的头发特别的干涩，会比较保湿，真的跟它的名字差不多。然后第二个是 Oribi 家的护发素，然后因为我买洗发水一般都会成套的买，所以我会买洗发水的同时就买护发素，那这个护发素的话也是一样，它里面的质地是它里面我这个有一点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得到，你看一下它的质地是比较偏乳膏状的，然后它的味道也是比较清香，而且它的保湿性比较好，我自己觉得说这一款的护发素会比它其他Oribi的护发素有多一点点的化学的味道，像其他的护发素的化学味道其实比较淡一点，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这样闻下来会觉得多一点点的化学味道，但不是很明显，如果接受不了的姑娘们可能需要换一换。那下一个就要说的是这个是我新买的 Le Labo 的洗发那个护手霜，然后这个护手霜是跟他们家的洗发水是同一个味道，这我非常喜欢，它是偏木质调的护手霜，然后一般情况下像香氛产品出的护手霜啊、身体乳啊或者是洗发水啊，都会觉得说出香水的牌子出这些会不好用，但是这一款是完全不会的，它的护手霜非常的滋润，我觉得它的护手霜的滋润程度比La Mer的那款护手霜还要更滋润，但是它不会油腻，就是我知道有一些人像我自己也非常不喜欢，就是涂完护手霜手上都油油的，你摸哪都是油的，那你总不能说哦要等一下，那如果有的时候真的时间很赶，你不可能说晾着两只手然后说等一下等一下我要等护手霜关了，我觉得这还是有点夸张的。它这个其实有点像牙膏袋的那种，然后你挤出来它是比较厚重一点的膏体，这是它的膏体，它是比较厚重一点点的膏体，然后你把它推开，随着你的推开随着它的吸收就是特别快就吸收了，你看我这样很快然后它就吸收了，它不会说给你有一点点的负担啊、油腻啊什么之类都不会，但是它的护手的那种滋润程度是非常好的，如果假如说你把这个可以放包里嘛，你也可以睡前涂一涂，你睡前涂一下的话你就是这种木质调的香味去睡觉，我觉得非常的喜欢，推荐给大家。然后下一个是关于这个是资生堂的化妆棉，然后其实这个是凑单买的，但是这个化妆棉每一次我买东西凑单的时候我一般都会买这款化妆棉，因为它的棉质非常的好，它的棉非常的细，但是它有一个也不是问题吧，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如果要用它敷脸，假如说你想说撕开多少张的那种可能没办法，但它真的很软，我不知道你们从镜头能不能感受到它的柔软度，就是它软到就是说如果你要是用它做二次清洁的擦拭，我觉得是非常合适，它的薄厚和它的柔软度非常适合二次清洁，如果要湿敷的话这有点费水，这么一包你湿敷这感觉你要用多少水来把它湿敷过去。然后下一个是关于 Charlotte Tilbury 的眉笔，然后这个是前一阵，因为我前一阵的眉笔用完了，所以我不知道该买什么，本来我买的是 Hourglass， 但是它没货，它一直处于 back order 状态，那没办法我又着急用，所以我就买了一个 Charlotte Tilbury， 但是因为后来小伙伴送了我一个，所以我就没有打开用。这个眉笔它是长这个样子的，这是他们家经典的包装吧，然后我这个是属于砍刀型，它这个是拧开状，它拧开是这样的，拧开的那个顺滑程度还真的挺顺滑的，然后它这个是它的刷头，我想试一下它是刷头，
其实我自己是那种比较不会画眉毛的人，我一般情况下使用最多的就是这个刷头，所以这个刷头的好坏直接会影响我的使用感受。它的这个刷头比较短，比较粗一点，然后它的刷毛很长很软。对比它和 Benefit 的话，我自己更喜欢 Benefit 那个，这个真的很像刷毛的那种，那个就比较像是，这个比较是软毛刷吧，那个算是硬毛刷的感觉。我自己来讲会比较喜欢那个，那个会刷着让你会有一种哦我在刷眉毛的感觉，它的触感比较好。然后下面的话是算是补货吧，这个是一个兰蔻的小黑瓶，然后因为现在已经秋冬了嘛，所以我就想说我要来用一下这些保湿精华类。虽然我知道好多人会觉得小黑瓶是基底液，但是看你怎么用嘛，因为对于我来讲，我可以把它当做保湿精华，然后后续可能再叠加，不管是抗老啊、美白啊，或者是直接涂面霜都是没问题的。但是我觉得小黑瓶就是不管你是很年轻还是岁数很大还是怎么样，我觉得适合任何人群。如果你年轻的话，你就是单一瓶保湿精华就可以，如果你要是觉得说这个款不够，后续再叠加其他你想要的精华也是没问题的。但是我觉得这一瓶还可以，我觉得我这一瓶是50毫升的，我觉得50毫升应该可以用很久。而且它的这个设计我觉得很好，它这个拧开是这样的，它是滴管状嘛，然后它的现在的刻度是到这边，它一次就是这一管的刻度。你看我把它放下去，现在这是一个空的滴管，然后你把它合上，就像日常使用的人把它合上，拧到一会儿它会有咔的声音，你们听它，就是这个声音就代表它已经关上了。关上的同时它会自动吸管再吸起来下一次的用量，你现在把它打开，它的用量就是跟刚才的滴管的是完全的一样的。你看，就是它这个就是它官方建议你使用的用量，因为有的人可能他使用的太少，会觉得说效果不够。我自己觉得吧，凡是关于这种护肤品啊什么之类的，就是如果你的用量不够，那你干脆就别用，因为你用量不够的话效果根本就达不到，你达不到效果的话那你就是在浪费钱，那干脆还不如不买了。然后下一个是兰蔻的大眼精华，这款据说是可以去浮肿去黑眼圈，我目前为止用的话还没有太看出来效果，因为我可能刚用了2-3天然后就没有什么效果。目前为止啊，它这个设计还是怎么讲呢，它设计你可以夸它也可以骂它。你夸它的点是你看它的前面的胶头是那种比较粗一点的，然后它这个是上眼睛上是那种冰冰凉凉的，如果你每天早上起床之后用这个洗完脸，然后用这种刷头去按摩一下你的眼下和你的法令纹，就那个鱼尾纹的这个位置，你真的会觉得很清爽很舒服。但是它也有一个问题，就是它这个没有滴管没有什么之类的，你每天上完洗完脸，你不可能洗完脸第一步就要涂它吧，你肯定是要二次清洁啊精华水你才开始涂它，那你眼下其实已经有其他的护肤品了，你再去涂它的时候其实有一点点的小污染。但是这一瓶就是开盖6个月就要用完，而且我觉得这瓶可能也用不到6个月，可能3-4个月撑死了就用完了，所以也还好。因为之前的好多人都说这款去黑眼圈去浮肿的效果特别好，所以我就想买来试试看，但是用过了如果效果很惊人可能会考虑回购，如果就是一般般我可能就不会回购了。然后下一个是 Dipti 的那个身体油，然后这个身体油是无花果味的，它的包装真的感觉非常的那种奢华，也不是奢华了，就是有质感，它上面写着是那种什么茉莉花丝绸什么什么之类的，但是我觉得有点像无花果的味道。然后它这款油是长这样的，我觉得很多小伙伴应该都看过这个，就是这个类型的，然后你把它打开它是这种喷雾状的，就是它喷出来的油是这种很细的，你看它是这种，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得到，就是它喷出来的油是长这个样子的，就不知道该抹哪涂胳膊吧，就是它这种油，然后它的味道很清淡，我觉得像因为现在秋冬了嘛，天气也比较干，日常情况下我觉得单涂这个油怎么讲，单涂这个油的保湿度和滋润度我觉得还是有一点点的不够，我个人的使用是买那种比较便宜大罐的身体乳，然后那种身体乳它一般是没有味道的也没有香味的，你就混一泵或两泵的这种油然后去涂身上，这样你身上既香了然后保湿和滋润度也够，我觉得这样是最好的。但是这个品牌我不知道为什么
就是这个是一个比较奇怪的问题吧，但是我不知道是因为我只买了，因为我没有看说明书的习惯，但是买这个油的时候它上面附赠了一个说明书，那我想说让我来研读一下，结果我就发现这说明书里面有英文、法文、日文和阿拉伯语，但是它没有中文。我不知道为什么，可能是因为从欧洲买的所以没有吗，还是怎么样的，不知道。如果反正我跟小伙伴有聊过这个问题，下一次我们会再买一个其他的它的产品去试一试，看一看看它的说明书上的到底有没有，如果真的没有的话可能我们也不会再买了。下一个我要介绍的是关于护发油，然后它这个牌子最出名的就是它的蜂蜜洗发水，我觉得可能很多人都用过，我本来想尝试蜂蜜洗发水，但据说它的起泡的那个效果不是怎么讲，就是它不是很多泡沫的那种，因为我自己是比较喜欢泡沫多一点的，所以我没有买，我就尝试了一下它的护发油。然后这款护发油的话，它里面是这种方方的，我觉得还挺好的，它有95毫升，然后价钱也还可以，它的价钱比摩洛哥油要便宜一些，然后它这个油是比较多用途的，就是如果假设像我今天要洗头发，那我就把这个油先放在头发上去按摩，它可以在洗头发之前用，它也可以在洗头发之后用，就是你洗完头发准备吹头发之前去涂这个油在发尾，然后你再去吹，它就会对你的头发有一定的保护，然后不需要就不会用那种吹风机伤害你的头发，大概就是这个样子的。这个头发的油其实我用过一次，首先来说一下它的味道，它的味道是我觉得有一点特别重的椰子味儿，但又不是说那种很浓，它有点像椰子油的味道，它不是像吃的那种椰子片啊什么之类的味道，它有点像椰子油的味道。然后还有它的这个开口，它是属于这种，就是它没有上面没有一个完整的遮住的，也不是按压泵的，它就拧开这样倒，它特别容易倒多了，而且倒完之后你每一次倒的时候你要把瓶子擦一下，因为它会顺着这个瓶子边就流下来了，我觉得这个有点我不是很喜欢。这个油的效果还可以，就是我前两天洗头发没有用护发乳，我直接洗完头发涂这个油想着测试一下，结果就涂了之后头发真的不干，不仅不干而且还特别油，也不知道是不是那天用多了，让我再来试试吧。但是这个油我其实不会回购了，因为我不喜欢这个味道和它的包装。下一个来说的是这个我还没有打开，然后这一瓶是兰妹儿的鎏金水，然后它这一瓶的话我现在打开来看一下，因为之前收到想说短时间不会用所以没有打开，但想说今天既然录了购物开箱，那是不是就要认真尽责一点把它打开。它这个包装真的很好看，然后它里面打开的话我看一下，哇这真的超大一瓶，然后它这个水是下面是水和乳分离状态的，然后用以前先把它摇一摇，你看你摇的时候它就会混合，这真的很大一瓶，你看我的手，我觉得我手不算是很大，但是我的手也不是很小，你看它这一瓶正常的，哦那用这个比吧，这个是小黑瓶的50毫升，这个是兰妹儿的，为了你看把它放在同一个水平线上，它真的比它多很多。然后它这个鎏金水的话是多少毫升啊，它这个是150毫升，其实跟他们的姜萃水是差不多的，但可能它的瓶子比较夸张就显得比较淡。然后这一瓶的话据说是可以水乳相合，如果假如说你是油性或混油性的皮肤，夏天的时候你可以直接涂一层这个水就可以了，不需要再用后续的乳液乳霜什么之类的，它的保湿就够了。但像是如果你是干性或混干皮，你只能把它当做精华水来用，后续可能还需要叠擦其他的精华。然后它打开它有，就我觉得兰妹儿的包装其实真的挺好的，然后你把它的这层纸打开，我有时候就是开箱都提前会打开用过一次才会再来购物分享，因为要不然的话像这种开包装我觉得太浪费时间了。然后它这个它是这种，好，它是这种乳液状的，它的流动性很强，它是这种乳白色的，然后上手味道的话就是比较让你安心的味道，我觉得兰妹儿家的所有的产品就是你闻到的一瞬间就觉得会很安心，你不会觉得说啊它不会有刺激吧，不会有什么那种就是各种的化学品啊什么堆积啊什么之类，当然可能它有，但是你的心里就会感觉到哇我用这个我会很安心。
然后下一个就是我这个月买的我自己自认为最喜欢的一个东西，它就是一个笔记本儿。然后为什么我要买？因为它其实上面写着2020年的，但是这个是从2019年的8月一直到2020年的12月31号，它都可以使用。这个是我在 Anthropology 上买的，我觉得它这个封面就非常好看，虽然有点花，但是我自己还是很喜欢的。然后它很厚，它的质感还是非常的好的。因为我前两天看好多，怎么讲，看好多介绍说，如果你想避免你的拖延症，那你就是要从 Blue Journal 开始。然后我就想说，好，那我让我来写一写。我就上网搜了关于好多 Blue Journal 的那种就是教程，能叫教程吗？反正就差不多吧。然后以及它的那种专用的那种本子，我知道它那种本都是那种点点点点点，就是一篇当中只有点没有横线，也没有，就相当于是没有那种横条格的。但是我自己是没有这么大的创作艺术，就是我是属于那种一定要有这种横条格才能写字的，如果要是没有横条格，我那个字儿哇就写的超级歪。然后我觉得它这个设计感还挺好的，因为你看它里面是这种已经有的这种花，然后你打开它里面，按照如果假如说按照月份来讲，它里面会有这种，假如说翻到10月吧，10月还没开始，然后这是10月，它里面你可以按照每一天的这种，就是比较大的事项，例如说假如说你今天谁过生日啊，或者是你今天有什么大的活动啊什么，这你记在这边。那如果要是你日常的那种小 note 来讲，你要记录的话，你就可以记录在这种，它这种就是根据每一天，然后按照它这个去划分，我觉得还挺好的。这个我已经开始用了，我这个算是9月份开始买的嘛，9月份买的已经开始用了，想说不浪费，本来想说再等等，你说等到2020年1月1号开始用了，那又浪费了这么一段时间。所以我觉得我现在的想法就是，我任何事情我想到了，我立刻马上就要去做，因为如果我要当下没有做的话，我就会完全的拖延，拖延到我自己都不知道是什么时候。就像我有时候拍视频一样，其实我之前很早很早，应该去年2018年1、2月份的时候，我就特别想拍视频，然后当下刚开始觉得说，哎呀，我没有照相机，没有什么这个那个之类的，我就没有拍。后来好不容易做好了功课，买了相机，我最开始买的是佳能 80D， 然后买了之后我觉得，哎呀，效果不好，怎么怎么样的，然后就又拖了，拖到后来又终于买了现在这个佳能的 G7X2， 然后我终于买了这个照相机，然后买了这个照相机之后，我还是没有拍，有尝试着拍，然后每次都觉得说，哎，我拍出来怎么这么难看呢？所以我就一直都没有拍，然后就这样一直就错过了。后来觉得说，哎呀，我电脑不行，我要再重新换个电脑。好，我又换了一个电脑，就为了这个，然后我又去换了个电脑。在我准备拍一直到就现在真正想拍，我中间真的错过了太多的时间了。然后买了电脑之后又说，哦，我的软件不好，因为我要买那个 Final Cut Pro 嘛，然后又买那个，然后等到都弄完了说，哦，支架又不行。就其实我早在去年8、9月份的时候，我已经把所有的东西都已经准备齐了，但是我一直都没有拍，我就觉得说浪费了太久。所以今年就前一阵儿8月，今天算是我的拍摄的一整个月的纪念吧。因为我决定后来有一天突然觉得说，我不行，我一定要立刻马上做这件事儿，如果再不做的话，我觉得自己肯定会特别后悔。所以我当下就支起了照相机就开始拍了，所以拍的第一支视频特别差，我自己觉得怎么可以丑成这样，怎么差成这样。其实我觉得有的时候从这个镜头里看我真的太丑了，但是可能真的照相机美颜太严重了还是怎么样，我觉得我现实也不长这样，可是你也没办法。我虽然自己觉得说不好看，我只是在想说，谁也不一定说上来刚拍就好看，我又不是明星，我也不是网红，所以觉得说该怎么样就怎么样吧，就这样坚持拍下去。可能刚开始拍的时候也没什么粉丝，也没什么人看，但是我自己觉得说只要坚持，哪怕可能有一天真的没人看，但是我自己觉得说这也算是对我自己的一种交代，对我自己的一种记录，记录自己的生活，这样老了之后也有个回忆嘛。就是因为这样，所以我觉得说好，想动就动，那我想写这种日记的话，我就来写一下。好，以上就是我这一期的购物分享，谢谢大家观看。然后如果喜欢请帮我 like， 然后帮我订阅或弹幕，那如果有任何问题也可以留言给我。谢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视频，那让我们下次再见吧，拜拜。